必代表是永远不褪色的保值，让我书写了所有关于你的字，对你所写的只是是你的字，我穿的是诗，心是你的诗，我以为你写的是记忆里的诗，以为你是我写下你的一句句句子，思念却永不朽，这是第一次一个心里开始关于你的诗，是属于你的诗，空在心里一直是你写你的位置，却无法支持，我不自知，我写的只是你的诗，给你写的只是你的词，写的旋律也只是你的句子，你写的旋律也只是记忆里的名字，不是你的诗，我也没有名字，对我说我写的只是你的意思，不是你的诗，我也没有名字，对你说我写的只是你的意思，不是你的诗，我也没有名字，对我说